充满热情与活力的啦啦队，卖力的舞动身体，为国民运动卡示范计划拉开序幕。教育部体育署为了推广健康运动生活，在全台五个县市示范国民运动卡，民众只要到合作的场所运动消费或参加课程，就可以享受相关优惠。你只要持市民卡到我们合作的特定的厂商去做这样子课程或场馆的使用，那就可以享有半价的优惠。那场馆的部分，因为多数是一次，可能是一次性的，所以就是半价优惠。那如果是课程的部分，大概我们是希望说你不是来报名，然后上了一次课就不来，所以我们会有定有一个四分之三课程。譬如说那一堂课如果有四节课，那你至少要上完三堂，那我们就提供半价的优惠。那在65岁。上的长者的话是全部费用的全免。对，新竹市是全台唯一结合市民卡与国民运动卡的县市，新竹市民只要持有市民卡，利用简易的刷卡机制，就可以轻松享受运动场馆与课程的半价优惠，还可以建立个人运动管理账户及消费履历。这个固定的一个运动习惯绝对可以达到纾压跟减压的一个最好的一个方法哦。那我们很高兴这一次跟体育署一起来合办，那虽然这个活动的期间不是很长哦，但是它是一个示范的一个活动，那我们希望未来能够持续的向体育署来争取这样的经费哦，让我们的市民朋友可以用着我们的市民卡就到我们合作的这些课程或者是合作的场馆去使用，都有这个折扣的优惠哦。教育处指出，目前与市府合作的单位有中华大学游泳池、科管局活力广场等处，也可以参加新竹市体育会肚皮舞委员会的夜夜嘶吼班等有趣课程。民众可以把握11月的示范期间，享受相关的费率优惠，营造健康快乐的运动人生。开播新竹林彦斌采访报道。